民进党就是当家闹事，他一向就是当家闹事。你看跟苏巧慧还要选这个新北市市长，你拜托你到底什么态度啊？这个态度呢，是不管发生什么事情，先把国民党拿来骂一骂。先把在野党拿来骂一骂，你认为如果你骂国民党，你骂在野党，你把蓝白通通骂到猪狗不如，然后这个人船都可以回来，那你就继续骂。可是有用吗？这样有用吗？根本没有用啊！所以也就是说，我们还是会希望说，如果今天你把这些所有的冲突跟摩擦事件立刻无限上纲到就是抗中保台，接着然后去踹这个在野党一脚的话，那根本无济于事。2月14号发生机下状况事件，我们现在发生了我们这个澎湖渔船呢被这个扣留事件，接下来还会发生什么事件，我们并不知道。那这一点也其实再次的显示出执政无能，但是当家闹事。我们还是说每次都告诉我们，我们要花这么多的预算，因为呢我们会强力的护渔，有护到吗？